女孩正在洗澡，镜中却突然出现继父的身影。你老公偷看我洗澡，说谎。女孩说妹妹也被偷看过，可母亲却根本听不进去。她能够接受你们两个不是她生的，已经是全世界最伟大的爸爸了。小猫不敢相信这话是从自己母亲嘴里说出来的。不仅如此，她还想让妹妹去继父房里，这样她才不会因为小猫的拒绝而将三人赶出家门。为了保护妹妹，小猫只能继续在这个家忍耐。可一味的忍让并不会让坏人体谅，他们只会更加得寸进尺。这天，小猫与男友到海边散步，却不想正好被巡警警告危险并送回来了家。这本也不是什么大事情，可当继父知道他是和男生在一起的时候，便凶狠斥责小猫不知检点，大半夜还跟男人出去鬼混。小猫气不过，便说他上次偷看自己洗澡才是真的为老不尊。继父瞬间被戳中爆点，当即便气冲冲说自己就是看了又怎么了，他和男人一起出去还不知道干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。他没有碰我，但你才是变态。小猫再也忍受不了，收拾东西离开，可母亲却将她拦下，说小猫出去也是给社会找麻烦，还便宜了其他男人，倒不如就留在家里造福继父。你不信我妈，你不信我妈。可即使母亲再怎么样生气，却还是得让她去学校，在那里阿良永远是小猫的依靠。得知她想要拥有自己的小家以后，阿良便租了房子当做两人的小屋，小猫终于不用看人眼色过日子。可失去了家庭的支援以后，他便不得不在课后去便利店打工。可即使是这样，小猫依旧凭借自己的努力考上了大学，但阿良就没有他这样乐观了。两人目前的存款只够一个人上学，因此阿良决定入伍赚钱，把机会留给小猫，即使他考上了学校更好。可当阿良请假回家看他的时候，却遇到令自己信念崩塌的事情。女孩想要报答男友，可他却用行动拒绝了这个福利。不仅如此，为了供女友上大学，阿良甚至放弃学业跑去当兵，这样才有薪水寄回来。可等他半年后回家，却意外发现小猫与其他男人的交易记录。阿良问他为什么要这样做。你凭什么咨询我啊？我又不是你老婆。都是你害的，都是你害的。原来就在阿良离开后没多久，小猫交完学费以后，银行卡余额便不剩多少，急需用钱的他便想到了一个办法，在网上寻找有缘人。很快小猫便结识了富豪阿古。男人不仅拥有帅气的脸庞，还有平易近人的性格，小猫很快便沦陷在他的身世里。在两人的日常聊天中，阿古更是直言她是一个很容易让人误会的女孩。这句话瞬间戳中了小猫的心，她觉得阿古是懂自己的。两人偶尔在车上补习英语，但大部分时候小猫都会把她带回自己与男友的家。开始的时候她还会收钱，可随着两人越来越熟，小猫便开始拒绝。你不是来真的吧？小猫没有说话，但他的表现已经说明了一切。阿古直到离开嘴角都带着笑意，却不知是笑小猫的认真，还是觉得自己的魅力无人能抵挡。就在小猫想和他更进一步的时候，阿良回来了，但这段感情最终还是没能抵过现实。小猫本以为分手后自己会很难过，但他更多的是松了一口气。此后小猫更是把所有精力放在阿古身上，而他也渐渐让小猫走进自己的生活，不仅带着他体验有钱人的日常，还把小猫带回了家。他穿着别墅里的高定礼服，想象自己成为女主人的那一天。可就在小猫高兴的时候，阿古却带了一个女人来找他，并且说这是他老婆。小猫面上镇定自若，心里却早已翻江倒海，没想到自己一腔真情全都为错了人，到头来被骗的只有小猫。这一刻他多想阿良能陪在自己身边，可两人已经分手，而现在阿古也因为家庭放弃了小猫。现在的他既没得到钱也没得到爱，于是小猫再一次在网上发布信息，继续寻找自己的真命天子。可当他见面以后才知道，所谓的网友竟然是阿古假扮的。他拿出30万的卡递给小猫，并要求他不许再跟别人乱来。小猫笑着接过，可刚回到家，他便拿出安眠药，一颗一颗塞进嘴里。所有人都抛弃了小猫，这些事情叠加起来，让他的心里全是大大小小窗口。幸好妹妹今天来找他，这才有机会将小猫及时送到医院。等他醒来的时候，便看到了陪伴在自己身边的阿良。见小猫醒来，阿良立马坐到他身边。我们太不小心了，不小心爱上彼此，不小心爱上别人。阿良觉得导致这一切的原因都是他太没用了，如果当初小猫走投无路的时候自己能在他身边，也许就不会发生后面的事情。两人就像刚分手不久的情侣一样，在爱人的眼泪中心软和好。可阿良一人的爱能够填补小猫心里的渴求吗？女孩被继父欺负，可母亲非但不帮她，反而说继父能接受自己带着两个女儿嫁给他，便已经是世界上最伟大的男人。甚至为了平息他的怒火，母亲将小女儿送入继父房中。忍无可忍的小猫最终选择离家出走，与男友搭建爱的小屋。可现实往往是残酷的，承受不住磨难的小猫想要自杀，幸好在男友的陪伴下，小猫的心又开始渐渐活跃起来。这天他所在的部门组织活动，在热闹的氛围下，小猫眼神迷离地说，谁敢跟我恋爱，我踹死他。太不文化了。小猫愣了一下，趁只有两人相处的空隙，他问长毛哥刚刚为什么要说那样的话。你一只八尺尺尺的醉汉。小猫说自己不用他救，
并让长发哥离开，可他却说自己想约小猫去写生。看着长发哥真挚的眼神，他没忍心拒绝。可真到了写生那天，小猫却渐渐沉浸在这种纸笔摩擦的快乐当中。长发哥将自己的画贴在墙上，随后让他将耳朵贴在上面。渐渐的，小猫竟然觉得自己回到了家乡，那个布满大风车的沙滩。直到长发哥大喊，才让他回神。此后，小猫家的厕所坏了，也会让他去修，两人的关系也近了起来。甚至长发哥还会单独约他去海边，随后假装溺水骗小猫，最后再趁他不备一把将其抱在怀里。长发哥趁机表白，可小猫既没有同意也没有拒绝，只说会好好考虑一下。但老天或许就是看不得他好过。在小猫觉得自己被幸福围绕的时候，失恋已久的阿古竟然发来了短信，说自己想要和他见一面。小猫如约而至，并带着他去了自己老家那个布满大风车的地方。小猫告诉阿古自己最近遇到个很有趣的人。阿古不仅没生气，还说偶尔一块饭后甜点挺好的。他不是我的甜点，他太嫩了。阿古表面上没说什么，心里却乐开了花。两人度过一个美好的假期以后，小猫发现自己竟然怀孕了。长发哥知道后不仅没有嫌弃，反而主动带他去见了父母。可惜小猫并不想跟他结婚。回到家后，他便告诉阿良自己想离开长发哥，但现在只有搬家一个办法。阿良说他们既然是一家人，那么自然也应该共同面对。几人浩浩荡荡搬离了这个住了10年的家。小猫也不知道自己还能跟阿良在一起多久。从这一刻，你们彼此的诚实会在心里一辈子。电影到此结束。小猫从小被母亲抛弃，直到高中才结束寄人篱下的生活。可惜继父是个人渣，母亲又是个懦弱无能护不住他们的，因此他只能用自己的方法保护自己。但也正是因为这样的环境，铸造了小猫独一无二的性格。这三个男人他也许都爱，也可能一个都没爱过。